接下来我们来看哦，我需要一个对角线，所以左上到右下怎么做？然后呢，右上到左下怎么做？我们分两个部分来看哦。首先第一个，我先把这个格式先清掉了，所以清除的话是清除这一章的规则，好吧？先把它清除掉一下，好，清除整章的这个啊，把它先清掉。啊，特别重要，不是说把那个格式改掉，你一定要从清除啊，再来把这个范围先选取。第一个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为什么要选取？选取表示说你要格式化的范围 ，OK， 不是你要判断条件的范围 ，OK 哈。第二个是什么？我要在设定格式化条件、新增规则。如果我要啊左上到右下，由公式来决定。那这个公式的话就是什么？如果等于什么呢？哎，一定要一个等号哈、哦。然后呢，这个等于什么呢？如果等于这个的话，这两个相等，哦，那做什么呢？就是把它的底色底色改成黄色，字改成红色好了，假设两个，一个是字的颜色，一个是底色。好，按个确定。那可是如果你现在按确定的话，它会怎么？它这个因为两个都是锁嘛，对不对？两个都是按确定的话，你会发现全部都给你颜色。为什么？因为全部都锁了嘛，啊，全部都固定在那个啊，全部两个都相等了，因为这两个一定都相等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你可能怎么样编辑一下，那这个地方再把它编辑，一定只能怎么样锁，只有在第一列跟 A 栏的地方再去比对，其他不要比。所以怎么样把 B 有没有？因为你不要固定哦，不要一直固定在 B1， 也就是当它向右移动的话，哎，会抓到一定是第一列，但是2345有没有？B 是可以动的，那这里 A 栏列二列哦，有没有？一定要让它往下 ，OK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记得这个概念跟刚刚那个有点类似哦，就是栏跟列的位置。然后按确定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两个相等，再按套用，这时候有没有？它就只会留下，哎，有没有对角线部分哦 ？OK。所以这个地方栏列的锁定概念恐怕要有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要另外一个对角线，所以新增规则。那第二个规则是什么？一样嘛，哦，由公式来决定。哎，那它是什么样呢？就是上面这个一样等于上面这个，好，然后怎么样加上这个，啊，反正一样，它会帮你向右跟向下哈。如果相加等于什么？等于10。但是一样啊，我只能锁单边 ，OK， 所以基本上哈，一样把那个 B 栏的拿掉 ，A 栏就是二列拿掉，因为我必须什么让它向右跟向下，如果你锁住，它就一直固定在那个储存格，它就不会动了，不会动的话，那自动就会抓到，都是固定的值，所以这边的话一样哦，颜色改成红色，改成黄色的。再按个确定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当然你可以按个套用，好，你可以看一下是不是你要的效果。OK， 哎，没错，有没有对角线就出来了？应该知道我在做什么了啊。不过逻辑只要清楚的话，而且知道说哪些范围该锁，哪些范围不该锁，自然就可以做出来啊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哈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啊，特别注意哦，第一个动作呢，一定要先把那个范围选起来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才是做，就是 B2 跟就是B1 跟那个这个 A2 哈，如果相等，跟两个相加等于10哈。